炒鱼这样做真的是太好吃了，外酥里嫩，酱香浓郁，咸香回甜，口口爆汁，味道极其丰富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叔阿斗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特别好吃的本斑熏鱼的做法，在江浙沪一带特别常见。它主要包括2个方面：鱼块的腌制和炸制，秘制酱料的制作方法。首先准备一条清洗干净的草鱼，它腹腔里面的鱼骨血和黑膜一定要清洗干净，它们的腥味很重。我们再用厨房剪刀把所有的鱼鳍剪掉，鱼鳍的腥味也很重，还含有大量的微生物和细菌。为什么有一些草鱼的土腥味很重，而有一些很淡呢？它的土腥味主要来自于生长环境，说的更细一点，就是来自于2种细菌，一种是土里面的泛线菌，它会产生土臭素和二甲基异坎醇，它们有很重的土腥味。我们常喝的饮用水也会检测这2种物质，它们会用活性炭去除这些异味。另外一种是蓝细菌，它主要产生二甲基异坎醇，这些细菌会附着在草鱼的食物上，草鱼吃掉这些食物，自然就会有土腥味。水中的环境越好，淤泥越少，这些细菌也会越少，草鱼的土腥味也会越少。这就是为什么大江大湖的鱼要比池塘的鱼好吃了。最后我们把鱼尾鳍也剪掉，再用刀把鱼尾巴切下来。接下来我们直刀把鱼头切下来，切下来的鱼头和鱼尾可以用来煲汤。接下来我们处理鱼的身体，我们用刀贴着鱼的脊骨，朝鱼尾方向横着进刀，把鱼大刺从根部切断，最后切到尾部，把鱼片开，把半片鱼肉给取下来。另外一半的鱼肉也同样处理，还是用刀贴着鱼骨，朝鱼尾方向横着进刀，把另外一半的鱼肉也给取下来。这便是处理之后的样子，2个鱼半片和1片鱼脊骨。我们用刀把鱼脊骨剁成小块，和鱼头鱼尾一起炖汤。接下来我们开始切鱼块，把半片鱼平铺在案板上。通常的做法是把鱼块切成2个指头宽，大约3到4厘米，有一定的厚度，也不容易断，这样切出的鱼块才会外酥里嫩。切好之后我们看一下，切出的鱼块呈现一种扁平状。另外半片鱼我们也同样改刀切成鱼块。全部处理完成之后，我们把鱼块清洗一下，把它们放入一个大盘里面，朝盘中加入多点的清水，把它们抓洗一下。清洗的过程也是去腥的过程，一定要多换几次清水，一直洗到泡鱼块的水变得清澈为止。此时的鱼肉腥味就减少一半了，然后倒出来沥去多余的水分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下腌鱼用的葱姜水，准备一些去皮的生姜片，把它从中间对半切开，然后平铺在案板上，用手压住一头，另外一只手用刀头的部分沿着边缘慢慢的拍，把所有的生姜拍成姜蓉。拍好后直接放入一个大碗里面，再加入一些切好的葱段，接着加入1碗半的清水，然后我们用手用力的抓捏葱姜，尽量挤出里面的汁水，然后浸泡10分钟的时间。准备一个大盘，放上一个比较密的漏勺，把泡出的汁水用漏勺过滤一下，就得到了葱姜水。我们把沥干水分的鱼块直接倒入装葱姜水的盘中，用手抓拌一下。用葱姜水比直接使用葱姜，不仅葱姜的使用量会更少，腌制的效果也会更好，因为它可以让鱼块完全泡在里面，没有死角，让每一个鱼块都可以有效去腥。就这样浸泡至少20分钟的时间，泡得越久效果越好。等待的时间，我们开始制作秘制的酱料。先准备香料，准备一个大碗，朝碗中加入一点掰碎的八角，大约2克，掰碎呢比整颗使用，它的味道释放得更快。加入桂皮1小块，大约2克，它的用量宜少不宜多。再加入一点小茴香，大约1克，加入点白胡椒粒，大约3克，它有特别强的去鱼腥的效果。再加入一点白芷，大约1克，也用来去腥增香，它的用量宜少不宜多。再加入砂仁1个，大约1克，砂仁有特别好的健脾开胃的效果。最后加入丁香1个，大约0.1克，能够增加酱汁的穿透力，还增加回味。然后加入清水，把它们清洗干净，洗去浮尘，再加入温水浸泡10分钟的时间，这样可以减少一些让人不愉快的苦涩味和中药味。10分钟后倒出来沥水。接下来准备一些葱姜蒜，准备生姜丝15克，大蒜片10克，小葱段5克，它们的比例可以自行调整。准备一口干净的锅，加入一点点的植物油，开小火加热。油热后，我们把葱姜蒜全部倒进来，还是用小火不断的煸炒，炒出它们的香味。有一些香味是脂溶性的，用油煸炒才会更香。炒香后，我们朝锅中加入一些清水，大约500毫升，再准备一些黄冰糖，这个用量可以调整，根据个人口味，准备80到120克，我这里加了90克。再把香料也放进去，条件允许的话，可以把它们烤一下。
再倒入锅中，先开大火煮沸，水开后盖上盖子，调成巨小火，焖煮15到20分钟的时间，把它们的香味煮出来，煮进水里面。时间到，我们打开盖子，用漏勺捞一下，把所有残渣全部捞出去。下一步，朝锅中加入点老抽，大约15克，再加入2勺量的蒸鱼豉油，大约30克，准备一点海鲜酱，加入1勺半，大约40克，加入黄酒30克，再加入一点特级蚝油，也大约40克，准备一点特级香醋，加入2勺，大约30克，最后加入点蜂蜜，大约15克。讲究一点的话，可以熬好之后再加入里面，一边搅拌一边加热，把所有调味品混合均匀。水开后，大约再煮5分钟的时间，煮到汤汁开始变成粘稠，类似于比较稀的酸奶的效果，就关火让它自然冷却，再倒入一个大盘里面，放入冰箱冷藏保存。冷藏后，它的粘度还会增加。取了一点点给您看一下，就是这个效果。做完这些事情，我们的鱼块也腌好了，把它们倒出来，沥去多余的水分。下一步，把鱼块平铺在案板上，用电风扇吹干它表面的水分。整个过程大约20分钟，中途记得给鱼翻个面，只有吹干了表面的水分，炸的时候才不会热油飞溅。准备一口干净的锅，锅中加入多点的植物油，油面的高度是鱼厚度的2倍。把油温升到180度左右，我们拿一根筷子把它插进油里面，会发现筷子周围出现了很多密集又剧烈的小泡。同时，我们拿筷子的手感觉到比较烫手的时候，就说明温度到了，还是保持大火。我们迅速的放入鱼块，这个鱼块没有包裹淀粉，可以沿着锅边滑进去，每一次放的地方错开一下。我们一次不要放太多的鱼块，只要油多鱼少，它们是很难粘在一起的。想要鱼块炸得漂亮，最好不要动它，不要看到有点粘连就想用筷子把它们分开。其实炸酥之后，它们自己就分开了。通常而言，大约炸10分钟，鱼块的颜色变成金黄色，筷子夹的时候就感觉特别酥，说明已经炸好了。先把火关掉，再用筷子或者漏勺把它们捞出来，把油沥一下。下一步，用漏勺把油锅中的残渣捞一遍，用同样的方法把剩下的鱼块也炸好。您看一下，不多不少，刚好一盘。再用漏勺把油锅中的残渣捞干净，再次把油温升到200度，倒入全部的鱼块，复炸20秒的时间，炸到鱼块表面变成焦黄色，就立刻关火夹出来。因为用的是新油，所以颜色特别漂亮。把热的鱼块放入冷却后的酱汁里面，快速的翻拌30秒的时间，再迅速夹出来。全部浸泡后就可以摆盘了，撒上一点椰蓉装饰一下，再点缀一点香菜叶子，一份超级好吃的上海熏鱼就完成了。外酥里嫩，咸香回甜，口口爆汁。喜欢的朋友还不赶紧去试试吧！我是大厨阿斗，感谢您的观看。如果您也喜欢我的视频，请您关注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给更多的人。